玉环告诉我，当飞机离开地面的那一刹那，她觉得自己真伟大。而她妈妈告诉我说，在她25年的飞行生涯中，她先后飞过4种机型，安全飞行3000多个小时，最牵肠挂肚的恐怕就是这一次了。尽情地飞吧，玉环，妈妈在注视着你。伟大祖国的万里长空，任你展翅翱翔。